们的暖场表演即将要开始咯。所谓的这个青少年的培力，再来呢就是幸福家庭，还有呢我们这个妇女的一个培力啊，都是我们一个三大目标。我们要侍奉，要孝顺我们的父母亲啊。第一个非常重要的就是孝心，心要在，但是光有心没有行动也不行，所以要有孝行，孝心加孝行就是我们讲的孝情啊。在我们这个世界和平妇女会长期以来就是在各地耕耘这个公益福利促进世界的和平在母亲节，全世界各地在庆祝母亲节当中，我们在这里表扬一个我们的所谓的慈孝这个慈孝家庭的表扬。这也特别恭喜今天获得表扬的12对家庭啊，你的慈孝，你的在家里所营造出来的的这个气氛所营造出来亲子的关系，我觉得值得效法，所以特别恭喜今天获得表扬的12对的这个慈孝家庭。今天这样的活动来一起来参与，那我想世界和平妇女会一直在地方上那不管是妇女的权益，或者是家庭的和谐，甚至是年轻人的发展，都下了非常多的努力，非常的用心。温馨的五月天就祝福所有的妈妈们都母亲节快乐。于先生病逝后用美法手艺扛起家计，言行是子女的典范，温馨睦邻，乐于助人，尽早其幼，子女们都工作有成并孝顺母亲，建立和乐温馨的家庭。母亲含辛茹苦养育，16岁从军，承袭母训，为人处事正当、公义、诚实，教育子女秉持家训，三男一女皆善良，在各自工作场域有所发挥。因第3对家庭，陈荣根、张碧珠、陈林纯、陈林伟家庭，张碧珠女士组成家庭后，虽经历夫妻两地分离，家有毛小要照顾。闲事及说人是非，教育子女知恩惜福，自爱及感恩，与儿女媳妇关系经营相创结。刘月婷、江明忠、江明仁家庭，让我们掌声欢迎。
苦耐劳，忙碌到退休，在女儿人生最低潮时帮忙照顾孩子，让女儿工作无后顾之忧，女儿也深深感谢母亲。张慧群、张淑慧珠、张全仁、张玲杰、张玲荣家庭，让我们掌声欢迎他们。曾瑞竹女士是传统的客家女子，温柔婉约，全心为家人着想，用身教影响儿孙们，总看到家人优点给予肯定，婆媳关系因此彼此互相尊重，互相疼惜，家庭气氛自然和融洽和谐。谢谢。第一，谢金志、肖丽华、谢朝安、谢伟威家庭。肖丽华女士以身作则，主动付出，惜缘惜福，经历了诞生唐氏症宝宝、罹癌与治疗等考验，三代间相处融洽，常一起参与公益活动。黄水勇、谢秀美夫妇待人诚恳，做事认真有效率，当晋升为祖父母时，爱更为广更圆满，现在每周一次的家庭读书会，彼此分享经营幸福家庭之道，增进亲子间的心情交流。黄吉秀女士孝顺公婆，为别人着想，无计较的付出，孩子们继承孝顺与为人着想的心情，事业有成，家庭幸福。